是我们剧院头一次出的，有点像薄荷绿，再深一点点的薄荷绿。然后上面呢是一个非常微笑微笑的感觉，感觉穿这件衣服的心情就会很好。长度呢，这次的 T 恤的版型它就是比较窄版一点点，但是也是 S M L 可以穿的。然后它的颜色很可爱，就是白粉绿。好，白色的部分呢也是这样一个微笑很简单的 logo， 然后搭一个 T， 我觉得就非常好看。那主要其实素面的东西跟下身就很有关系，如果你好好搭这件裤子，我觉得就会非常非常的厉害跟好看哦。我里面是穿黑色的，就这样子，会在意的人换成是白色好不好？好可爱的粉红色。然后呢，粉红色还蛮特别，是粉红色是搭粉红色的字。这个 T 啊，我觉得有个好处是它的长度恰到好处，刚好到屁股的一半，所以不会过长，然后不用扎。有时候夏天很热不想扎进去，或是吃很饱不想扎的话，我觉得这个长度完全 OK。 然后它可以微绑一下，就是喜欢绑的人，那它穿裙子迷你短裙或者是弹力裙牛仔裤都会非常非常的好看。好，这个妞妞可以跟大家保证到。